国父纪念馆馆长王兰生与台北市副市长蔡炳坤、立委林奕华与艺文界人士等贵宾一起切下造型蛋糕，庆祝国父纪念馆50岁生日快乐。馆庆活动现场也特别邀请中山女高国乐社连续演奏3首曲目，让在场民众共享艺文飨宴。现场并播放建馆50周年形象影片，也勾起大家对于国父纪念馆陪伴在身边的往日回忆。为了纪念国父孙中山先生的人格及革命行谊，并发扬其思想学说，国父纪念馆于1972年落成启用。它除了是兼具博物馆、表演厅内涵及推展全民终身教育的多功能综合型文化机构，在这个50岁生日，虽然疫情这么严重，我们还是过来，就代表呢，国父纪念馆在我们心目中，它不是只是一个漂亮雄伟的建筑，它更是我们的生活，更是我们的认同。所以呢，我就说一下，其实，因为大家知道家父是教育人呢，小时候跟着他在台湾因为教育厅到处搬家，那时候来台北第一个地方我住的就这附近，你也就是光复国小，那时记得说哇，台北果然不一样，因为有国父纪念馆的建筑物就这么的雄伟，这是我对台北的第一印象。所以它是我进到台北来第一个让我印象最深刻，就是国父纪念馆。非常有缘，后来虽然搬离这附近，因为那时候借住亲戚家，但后来我当了台北市议员，在后来在台北市政府服务，所以常都是我就是要来走动的这个范围。但是更重要的是，我要感谢国父纪念馆，因为呢，它是让我到目前为止为什么那么喜欢文化艺术也很重要的场域。因为从学生时代开始，不管进来看所有的展览，或是进来看演出，这都是我生活的一部分。所以在这边要非常感谢我们在场好多的艺术家，好多的表演者，真的带给我们丰富我们的人生，提升我们的心灵。我觉得这是身为国父纪念馆的一个爱好者，我觉得是非常非常受惠，也带我一生，真的就是文化就是我们的爱好。再来呢，我要感谢，因为呢，后来为什么也更认同？因为当然，刚刚我觉得馆长讲得很重要，其实国父思想永远不会跟着时代而改变。他到大家想想看，不管讲民主、讲均富、讲平权，这都是现在我们社会的 ING。所以呢，其实国父思想是可以与时俱进，它并没有过时。好，所以我们要在这样一个国父纪念馆的一个基础之下，我们可以从这样的思想其实来检视我们自己本身的很多的运作。那刚才其实在影片中陈总团长一段话我非常认同，也就是呢，社会变化那么快，但是呢，我们一定要对传统认同才能创新，否则呢，这个创新是没有文化思想的。所以我们要一起在文化的领域上面继续来努力。
50年前，国父纪念馆在这里成立。当年我记得旁边还是蔓草丛生很多的稻田，包括新地区还是一个用围篱围起来的兵工厂，还有靶场，我都还曾经在那边走过。今天50年后已经不一样了，变成高楼林立，而且豪宅处处。国父纪念馆呢，这个地段刚刚好就在台北市最重要的忠孝东路跟仁爱路之间，占地的位置这么好，还有东西南北4个入口，所以它的方便性、它的亲民性，真的是全市民的喜爱。它有了大会堂，国家重要的庆典，最重要的，我身为一个艺术工作者，这里有很多的艺廊，从一楼的博爱艺廊、二楼的中山国家画廊，还有文华轩、三楼的艺仙以及德明，地下室还有翠亨，所以在这么多个场馆里面办了无数次的展览，它就变成提供了我们艺术家非常重要的平台。我相信我们艺术家80%以上一定有在这里开过展览，不管是联展还是个展，所以艺术家跟国父纪念馆已经变成了一个密不可分的一个关系。所以它的动线这么好，看展这么方便，已经变成了台北市东区重要的一个地标。今天是50年，国父纪念馆第一次的50，我相信以后还会有更多的50年，国父纪念馆会为我们百万的、千万的市民来服务。刚刚我们从影片里面看到啊，各位前辈、各位艺术家啊，所提到国父纪念馆提供艺术文化界的各种活动。那我们也知道，国父纪念馆一年365天里边，因为有很多的场馆，所以展出的档次啊，我给他估计起来，一定是365的好几倍啊，甚至呢，展出的次数一年会超过啊500、600次以上。那么除了这一些非常具有艺术文化的价值，刚刚影片里面也看到，国家重要的盛典，金钟奖、金马奖各种颁奖也在国父纪念馆举办多次。那我们就可以看到，这样一个场域，它代表了，就像刚刚影片里面提到和蔡副市长提到，是又庄严神圣，可是又展现它非常平易近人的一面。那这一点，大家应该可以看到50年来它功不可没。走过半世纪的风华岁月，明年国父纪念馆将成为台湾灯会主灯区，未来也将串联大巨蛋、松烟与台北机场铁道博物馆，成为台北市重要的文化、体育、艺术廊道。那我相信在王馆长的带领之下，
要迈向第二个五十年，我们是非常的有信心的。我在这边只分享两件很具体的事情，而这两件事情刚才王馆长也稍微都提到了，也就是说这边是国父纪念馆，旁边是大巨蛋，这个连通道即将要完成，所以各位看到现在正在施工，然后大巨蛋接着到松烟，整个那些围墙全部都会拿掉，然后松烟再过去就是台北机场，就是铁道博物馆。大家稍微想象一下，这个区域从国务纪念馆到台北机场、铁道博物馆，这个就是一个文化、体育、艺术的园区，而这个园区会在未来的几年内，一定让各位看到整个都不一样了。刚刚馆长提到，我们第一阶段的景观大概今年可以完成，那整体室内的整修大概到2025，最慢2026应该可以完成。OK， 那我们的大巨蛋也大概今年可以完成，啊，目前整个施工进度已经超过九成了，哈。那如果说今年能够如期完成，松烟已经准备好了，松烟大概内部的里里外外都整理好了，然后在过去的台北机场是2026，虽然是文化部在主导，但是我们跟文化部之间那么都定期的召开会议，2026也可以完成整体的台北机场的一个所以再利用规划。所以这一带会整个成为台北地区最重要的文化的一个廊带，所以想想看，2026其实不是很久的事情了，现在已经2022了，四年后我们可以看到，在台北这个地方产生了一块可以成为最重要的一个艺术文化的廊带，这是第一个，我们跟大家可以继续一起来期待的。第二个，刚刚馆长也提到了台湾灯会。台湾灯会离开台北23年，终于要回来了。那终于要回来，我们就刚好明年的2023台湾灯会，刚好在为整个这个地方做一个热身，所以主灯就在这里，主灯就在国父纪念馆，然后其他呢？我们分成四个灯区，四个灯区主要的第一个灯区就是刚刚我讲这一块，这一块是非常重要的灯区。那第二个还有我们的信义商圈，整个101为101为主的信义商圈。那第三个就是东区，东区商圈也会成为这一次灯会的重点，再加上主灯，所以整个信义区打造起来的会成为一个全世界在都会里面的灯会。我们会告诉全世界，最高的灯101，最大的灯大巨蛋，就在2023的台湾灯会。当然我们明花园一定会扮演重要的演出的角色，所以我想这些林林总总都可以让我们对整个区域充满的期待。特别我要跟各位报告的是，等到我们大巨蛋今年完成了，我们的整个连通道完成了，各位一定要走进去，然后从这边一路走到这个台北机场，去感受一下一个都会、一个城市里面那个文化的艺术运动的力量。所以我们不但庆贺，不但欢祝国父纪念馆的这50周年馆庆，但是我们也没有忘记国父纪念馆的责任。什么责任呢？一定要创造或者持续维持更好的服务民众的品质。这个品质不仅是在硬体设施上面，还有软体设施上面。所以我们缅怀过去，策立未来。首先我们做了50年的国父铜像，它会站起来哦。所以各位
可以扫一扫我们的 QR Code， 下载我们的漫游国父纪念馆 APP， 随着手机拿着平板就可以来我们国父纪念馆里面自己阅读所有的建筑的细致的内涵，让建筑说自己的故事。那另外我们也希望啊，透过舞台剧的方式，本来今天还要请各位看戏的，但是因为疫情的关系我们也延期了到十月份，我们希望在国父纪念馆的大会堂演出国父纪念馆自己的故事，非常的精彩也很好笑，所以今天虽然不能看，但是我们到时候十月份还是会邀请各位贵宾来共同欣赏。那此外呢，我们策立未来，大家可以看到我们后面的景观公园啊，已经开始在做逐步的推进，目前的工进已经进展到喷水池的工程了，那已经完成第一卷的工程是我们面临仁爱路的步道跟中央广场都已经打开，服务民众绝对不能够造成民众的不便，我们逐步的推进工程。那所有园区的景观工程预计要在今年底完成，迎接明年的台湾灯会，主灯就在各位的背后，这是一个。那另外一个部分呢，就是我们希望啊，透过一系列的活动的举办，我们同仁也在策划，明年中我们预定啊，本馆会开始做整修，所以这个一整修可能要花3年的时间。我们同仁为了服务不减，服务不打折，我们已经拟定了5年的业务推动计划，我们会把国父纪念馆的业务走出去，跟学校合作，跟社区合作，我们也会在完成的景观公园里面来办活动，让台北市民呢不会因为国父纪念馆本馆的关闭整修而少了我们相关的服务跟亲近艺文活动的机会。所以我们缅怀过去，策立未来，计划了这所有的节目，也非常谢谢各位艺术家、各位前辈、各位先进、各位老师、各位好朋友的帮忙跟协助。建馆50周年的系列活动热闹展开，国父纪念馆欢迎民众热情参与，并期许未来再开创新的里程碑。记者陈淑平台北报道。